我发现我家里莫名其妙多了一个冰箱，并且冰箱上出现了奇怪的留言。规则已更新，请4位玩家打开手机阅读规则。规则1：冰箱上面会出现纸条，按照纸条的需求办事。规则2：冰箱里的食品贴上谁的名字，谁就要把它吃掉。规则3：冰箱上层里不可以出现任何与肉类相关的食物，冰箱里只能有食物和厨房用具。如果打开冰箱里面什么都没有，要尽快关闭冰箱。规则5：数字13并不吉利。规则6：每次关闭冰箱时不要违反规则，否则屋子里的气温将会逐渐变低。冰箱上面出现了一张纸条，门外有一箱矿泉水，请全部放到冰箱里。这么多矿泉水能放进去吗？没问题，这冰箱容量足够大。不过这里面怎么有个玩偶呢？那玩偶上面出现了索克的名字。难道我要把这个玩偶吃了？规则2：冰箱里的食品贴上谁的名字，谁就要把它吃掉。它不是食品，所以不用吃的。吓死我了！水都已经放进去了，哎，别着急关冰箱了。由于你们违反规则，房间里的气温变低。不是，咱们违反啥规则了？难道是这个娃娃？规则5：数字13并不吉利。你看看冰箱里放了多少瓶水？13瓶，违反了规则5。下次别这么草率了。20分钟后，水凉了吗？把凉啊！瓶子上面出现名字了，不会是我吧？还真是，贴的都是你名儿啊！这13瓶水全喝下去，我不得水中毒啊！这些水不用喝，它是文字陷阱。冰箱里的食品贴上谁的名字，谁就要把它吃掉。而水是用来喝的，况且水严格意义上来说，它也不算是食品。你看你这吓我一跳。又出现了新的纸条，冰箱门在10分钟后由上厕所独自一人来打开。这规则好像在针对我，难道是之前我给姓张那小子一嘴巴子，他报复我？10分钟后，规则4：如果打开冰箱什么都没有，就要尽快关闭冰箱。纸条，请再次打开冰箱。是臭豆腐和臭鲱鱼的味道，上面出现了我的名字，难道让我全吃了吗？为啥这屋子又变冷了？是啊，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难道说我违反规则了？你冰箱里边出现了鲱鱼罐头和臭豆腐让我吃，我宁可冻死，我也不想臭死。让我去就好了，我就好这一口。不行了，太冷了，再给我拿一个毯子。我有罪，我错了。哎，带不动了。最新的纸条上面写，请在60分钟内制作出冰块。那咱们得赶紧制作冰块啊！纸条又更新了，请打开上层冰箱。哎呀妈，那冰箱里边老味儿了。我刚才看了一下，你说的臭豆腐和鲱鱼应该是不见了，有一些蔬菜，还有一罐辣椒酱，还有13个鸡蛋。把那13个鸡蛋也拿出来，数字13不吉利。辣椒酱也拿出来。辣椒酱你想吃啊？你看一下配料表，有的辣椒酱里面可能会放牛肉，里面居然真的有牛肉成分，我还以为里边只有辣椒呢。不会是孙大厨。40分钟后，冰块都冻上了，不会还让我吃吧？不是，哥们儿，索克，你今天必须得吃。你要是再违反规则，大家都得被冻死，你信不？这么多冰块我咋吃啊？私信我也没啥好办法。你别慌，我可以用冰块给你做个菜。啥菜？用冰块做呀？有啥？冰流啊？对呀，规则可没说不让加工啊。纸条更新了，上面说不允许加工任何食物，冻死白板的。好，我吃，不就是区区5块冰块吗？那身为一个大老爷们儿，这点冰块算什么？索克已经记了，在那屋躺着呢。冰箱上面又出现了一个纸条，冰箱的规则限制已经解除了。我是对面邻居，我邀请你们来我家做客。你们快来！咋的了？有人在敲门。那又咋了？他自称我家对门邻居。我家对门从来没有人住过呀。